什么时候弄的婚纱？刚拿回来，你没看见吗？刚才。是我上次说的那个地方吗？那个草原，去拍这个肯定很好看。你怎么知道我喜欢这个边边的，跟公主裙一样？不是，等会儿，等会儿。眼光不错，我好喜欢啊！但是这个不是我们拍，是我一朋友今天拍婚纱照，就忘拿了，我得赶紧送去，不然。爱从不容许人三心两意，遇见浑然天成的交集，错过多可惜。如果我是真的决定付出我的心，能不能有人告诉他别让我伤心？每一次当爱在靠近，感觉他在紧紧地抱住你，他骚动你的心，遮住你的眼睛，又不让你知道去哪里。每一次当爱在靠近，我让给你带上衣服了，热了吧？热了，你看给小狗热成啥样了。你说这拍婚纱照本来是一件很快乐的很开心的事情，跑到这个鬼地方拍，热成狗了，一点都不快乐。虽然热，但是他们心里肯定很开心啊。有什么？我怎么没看出来他们开心啊？我觉得他们开心，我看着都很开心。那是你看着开心。他们肯定很幸福。快点，快点！你催什么？要说在这种地方，我就不穿高跟鞋了。你连提前说一声都不说，这不是着急吗？再说拍照不就这种地方好看吗？人家不都在这拍吗？那是别人拍，又不是我拍。喂，是不是很羡慕他们？不羡慕了，大家都在这个地方拍，有什么好羡慕的？不是，可是你刚才不是还说他们很幸福吗？我和你都有一样的心情，那是一种类似爱情的东西。在同一天发现爱在接近。